欢迎收看网上热报。上发廊前，大家可能都会先翻一下杂志，挑选自己想要的发型。但虽然如此，还是有不少时候剪了头发却发觉不适合自己。如今呢，一些发廊就提供顾客先试发的服务，顾客可以通过平板电脑为自己的 3D 肖像选择发型，再看看适不适合自己。与美容有关的科技产品不时推陈出新，他们真能帮助提升形象吗？到发廊剪头发，只要设立一个户头，用平板电脑拍一张照，系统就能在15秒内呈现用户的三维立体肖像。从几十种近期流行的发型中挑选一个心仪的，就能看看发型是否适合自己的脸型，甚至还能360度观赏，让顾客能更安心的剪发。很多时候就是说，顾客不可以幻想到他的发质、他的颜色是怎么样，所以有这种科技来帮助一个发型师，给他有一个说服力，跟这个顾客讲说啊。现在你的头发出来是大致上是这样，颜色这样这样。但顾客看了，哦，原来我也许我不喜欢这样，我可以改。这个系统也设有顾客预约、仓库以及人力管理等功能，协助提高发廊的生产力。而系统内的发型每3个月会更新一次，确保跟得上时代。可能我们可以尝试，就是让他们试穿，就是比如说那个 lipstick， 就是口红啊。或者尝试放眼镜啊，这些等等，因为毕竟不只是潮流不只是发型嘛。除了上发廊，在家化妆呢，也能通过科技节省时间。想把自己拍的漂亮照片呈现在指甲上面吗？有应用程序呢，弹指间就能成真。什么颜色的口红比较适合自己？化妆前不如先利用这个应用程序试妆一下，它会根据个别肤色以及化妆品的成分来进行分析，呈现出最准确的化妆效果。而本地也在积极进行这方面的相关研究。Technology plays a big part in understanding the human body, not just the human body, but how Asian bodies are maybe a little bit different from the Caucasian bodies, which a lot of the research is somewhat centered today. And I think A-STAR is committed to understanding how we can bring better value and solutions to the Asian skin, the eye, hair, and all those things. 这个应用程序则能让任何照片制作成指甲贴。把照片上载到应用程序，公司就会把指甲贴打印出来邮寄给你，只要几分钟贴上指甲贴，就能拥有别具一格的美甲。这家公司在集资网站上成功筹集了47,000美元，开发了这项服务。爱美是人的天性，科技能让变美变得更方便，但希望美的定义不会因此被局限于视觉效果而已。网上热报，我们再会吧。